前我承担的是教育功能办事，就是在当你在准备资料的时候，你要花很多的时间在这个准备法医的资料这个部分。那有时候你会觉得，哎，你辛苦的这样子的准备，可是好像来的师兄师姐并没有像你想象的中的这么好的时候，都会觉得说，那我还需要这么的坚持再去讲这个法义吗？哦，就会自己觉得感觉好像很挫败。后来在想，上人就是希望能够把法给各位，就是给弟子。当然我们的法绝对没有办法像上人讲的那么好，要听法上人讲的最道地的，那为什么不听，直接听上人开示就好？为什么要办读书会？透过法义其实成长的是自己，因为不断不断的准备复习，让自己对法能够更透彻，让自己更提升。所以后来在自己就心念上就转变了，我的法义我不是为了要讲给多少人听，而是讲给愿意跟我一起来想要了解上人的法，我们一起大家共同来共修，我们彼此来成长，用这样子的想法去带读书会的时候，自己的那种得失心就不会那么重。当你没有得失心的时候，其实你的成长速度就会更快，因为我已经去掉我执了，那你的成长就会没有限制，无边无量，所以自己的成长就会更大，让自己在法的部分可以更深入，那也可以更坚定自己在自己道路上的一个行走的这样子的一个愿力。